有，我去，哎呦我去，还这个啊，二哥今天行啊，讲究啊，起个大早不白洗吗？这忽然这老过瘾了，这个，快快快，准备大锅，哎婶儿看，哎老二整个什么好东西？牛头，来放屋里吧，真沉呢，好几十斤吧？有40多斤呢。这玩意儿留着啥过节吃吗？啊，过两天过节吃，留着。什么玩意儿过节吃啊？你回去吧。不是你干啥？一早上不是过两天呀？过节吃的，这是。别动，别动，过节再说。不是一早上起来你找我拽牛头什么意思啊？过节再吃，赶紧走吧，赶紧。干啥？你赶紧回去吧，你没啥事了。啥玩意儿过节吃啊？赶紧忙忙。你等着，我给大哥打电话啊。你愿意打的，你随便。你给我等着，小次郎。你赶紧走吧，你。你等着，你废了。你赶紧走吧。哎呀妈！终于过来了，哎，行了，你等会儿再玩。牛头就一个，一会儿让他给剁了咋整？你快点吧。你让他送出来吧。他能干，进去就干他哥。你赶紧，你就磕他。还得用计谋。不是哥，那咋整啊？那还让上回整排骨那么整呗？哦，老妹儿，你今天干啥？金蹦地。我就金蹦。你吃不吃啊？吃。他这车咋整啊？你去把老二喊出来。妈。行。干啥？赶紧走！快点的，一天早上抠搜的。哎呀，这怎么又玩调虎离山呢？这是没有，那谁呀？这不知道谁呀？看看到底谁？哎，还在藏苞米地里呢啊！上次就藏这里了。谁？赶紧出来！哎呦我去，行啊，这回行啊，快跑，快跑，快跑！真得劲儿啊！让他抠，不是大哥啊？你是不是拉个事儿？老妹儿呢？又给拉了。那你把他俩扔苞米地什么事儿呢？到时候给他拿点肉回来得了。那玩意儿想吃，你还不得折点啥？得放在诱饵上。走吧，直接上山，直接上山，直接上山。嗯，为了吃个牛头，自己还得花钱。早知道不抢了，这朝老二要点钱得了，买了之后大闷罐子。那主要他太抠了，你没招啊。哎呦我去，这大家伙怎么搞？放哪里啊？这有点简陋呀，哥。基本告成了啊，搭个小灶台，然后准备开干。我去，怎么样？哎，太盖了！这大家伙，哎呀，开盖，扣上锅盖。今天都是二哥那啥的，友情赞助。我仨真行啊！什么仨？这家伙把我牛头拿回来了，是不是？完了，给扔苞米地里了。老张给我的，你拖住他呀！我这不拖到现在吗？真行啊，你们是。干啥？让我送上来的吗？来，班儿上了。要搁我的皮，一脚给他踹倒的，你知道吗？我怕烫脚上。喝点慢，吃点，喝点慢。你看我花多少钱啊？就这点调料还能花多少钱？我还买个闷罐呢。那我让你买的，你快赶紧给我报，赶紧给我钱。来，我报你的。快点的。报什么报？牛头都下锅了。我寻思人8月15吃的呢，你。你没有这闷罐，你这牛头做不了。你没有罐，他不舍得买啊。他舍不得。你快点的，你能不能乐呵？快点的，给我报箱。你为啥非得找我呀？我拿的。老妹儿都交代了，就你拿的。快点的，给我报箱。他是套我的吗？在这。快点的，老妹儿都说了。你找他去，跟我没啥关系。等会儿再说他的事儿。那你先跟他说，你说吧。报箱。你找啥？给我报箱。我裤衩不能给你。哎呀，得了，别在我这儿丧了个脸嘛。你吃不吃？我不吃，我等我拿回家。不吃你回家去吧，一会儿回头我给你端回去。赶紧给我报箱，就啥车没有啊？你回会儿，他俩拿你也是，你就朝我要，我该你呢。在你山上呢，你不给我报箱？你老瞅啥？我看一看。你看他像不像那个冤？
元犀牛，很像那个大冤种。你们给我等着吧。咋的？你要报复我呢？你别报复我、啊，你别报复社会就行。我拉你上来。我去，挠挠的，这干啥呀？这是？拼磨了吗？那不都是养营养吗？那不，你都给扔了。不是漂亮。啥样了？啊？做画吧，这做画。哎呀，画家呀，这是什么玩意儿？这是什么玩意儿？丁丁、老二，那啥，老妹儿、老大，你不认字啊？这老三不老二吗？老大之家搁这儿呢。哎呀，有点水平啊。老二吓我一跳，干啥呀？去、啊！哎呀，有道理。冰糖。八角、花椒、辣椒面儿。二哥，你过来，我要倒蚝油了。我要啊！我要粉一脸了，我要。来点两小人参酒。蚝油，老二倒蚝油了。料酒，这有点奢侈了啊。这盐成大哥呀。有这条件。哎呦我的妈呀！盐色不大呀。这可不能都搁了吧？这能都搁，怎么也得搁这大半瓶。好了吧？这下料这也太狠了。第二个必须得给二哥这排面。大哥，这料好像比老二这牛头都贵。能不能辣？指定贵，我这一个焖罐就赶个牛头了。哎呦，挠挠的。歇会儿吧。你喝完水你不给我拿一瓶？想不想吃我牛头了？二哥能喝那玩意儿？我这有那啥蓝莓圆圈，这玩意儿我跟你说，二哥，啊，纯野生蓝莓，一点添加剂都没有。你干啥呀？啊，我也尝。一比五，给二哥甜点儿，喝吗？行吧。啊啊，行，好喝。这是好喝这玩意儿，不用摇，多兑一点儿。这纯野生蓝莓的，一点添加剂、防腐剂都没有。老妹儿，咱弟在这看锅。你看大哥多好，给你们摘真的吃。大哥，回来吧。干、啊、啥？老二拿你牛头跑啊！什么玩意儿？他端着要跑。老二，我在这扒着呢。俺扒虾去。哎呦我去！太阳都下山了。这家已经气得已经睡着了都，不用管了。哎呀，哎呀，他的牙！你嘲笑的？哇！这玩意太盖了！我去！啊，这得老香了！哇，满满的胶原蛋白呀！拿酒啊！拿酒，拿酒。擦点，这酒不擦点。小料你站。给你一个，三哥。给你一个，你吃不吃？行。行，老盖了。真好，三哥。来，啊！哎妈呀，这牛你烧我，烧我，烧我。咦，左撇子。左撇吗？嗯。我就不让跟左撇子玩。为啥？太聪明。是吗？好哭！你拉倒！二哥哭吗？二哥也哭。二哥他是不，二哥老哭。二哥不老哭。来，你看，你看老二是啥嘛？不能招你举着吧？可不是呗。老二，老二，哎，哎，吃牛肉了？牛丢了！快点的，要不吃没有了，给你留个牛耳朵，快点。三郎，不吃了。咋不吃呢？大哥，我给你块好肉啊！一会儿给我爆了啊！行，肉根本吃不了吧？我都说了，你咋不喝呢，哥？我不行，我整你迷糊了。你整那个了？喝点这个原浆得了。干啥呢？这是一个吃的，咱看呢，差不多得了，二哥。啊？你没吃饱吗？哎呦我天哪！我这一瞅，也不能善了啊。我这玩意买来本来就是15，咱们一起吃的。哎呀，你快拉倒吧，你快。